又来了一辆大房车，现在正在安装太阳能板，咱们上去看一下。朋友们看啊，很多 C 型房车的额头是只能装软板的，现在王师傅正在铺软板。王师傅这块车的话，能铺几块太阳能板？大概满铺的话铺9块是吧？也就是900瓦。大家看啊，这后边的空间还是非常大。全顺车现在开始装侧面的装饰板了，朋友们看，上面是桑拿板啊，侧面呢这个装饰板是大哥自己设计，非常的精致。大通 V80现在开始改装空调的管线了，从这个侧面啊把线穿过去。大通 V80这款车从侧面穿空调管还是有点紧张，现在黄总正在研究啊。它这不是上安全带的吗？这个它不，它是这样。朋友们看啊，咱现在装驻车空调的工艺怎么样？这边啊是压缩机的固定位置，前面的话是风扇和冷凝器，看起来还是非常的美观的。通过刚才的视频，大家已经看到了，来咱们这儿改装房车和床车的车友还是非常多的。咱们这儿的优点就是定制化改装，可以根据您的需要和个性化的需求，对吧？量体裁衣，量身定制。这样的话，每一辆床车改出来都是不一样的。因为其实很多房车厂，包括一些标准化改装的商务车改装厂啊，都是套件改装，它并没有太多的这种个性化定制的能力啊。所以说，咱们这儿也是希望能打造这么一个平台。但是提前跟大家说好，虽然咱们的活啊手工艺干起来还是不错，但是相对来说手工的东西进度会慢一些。所以说外地的车友来之前一定要提前联系、提前预约，这是第一点。另外一个，尽量给我们充足的时间，比如说1周啊，这样的话才可以帮您把车改得舒舒服服，开着好。我他妈也是服了，河南人惹谁了？又来！还好有惊无险，朋友们，我们把抽水泵已经支上去了，这边再把门前的积水清理一下。还好啊，朋友们，这个雨下的时间不是很长，如果再下一会儿的话，那个水就肯定漫到车间里边了。现在的话及时停了，还不影响咱们干活，可以继续给车友改车。郑州本地人经常会说一句话，郑州地邪，所以说有些话咱以后就不再多说了，越是怕什么越来什么。还是那句话，朋友们，希望大家平安，希望工作顺利。现在做一个吊空调的支架。开始装内机的朋友们，咱们做了一个架子啊，现在高师傅正在打螺丝。好了，开始装顶棚了，空调的线路已经走好了，朋友们。朋友们，今天干不完了，明天一早干，我们得去吃个饭啦。